让孩子超越同侪，欢迎家长随班上课。英文学习就选学测，只考已经连续10年以上全国第一的飞鸽英文，国高中英文领导品牌飞鸽英文。元宇宙电动车好夯啊！未来趋势关键密码00757，不止元宇宙、AI、大数据、云端，最行创新科技一次到手，每月1000元聪明买。00757哪里买？定期定额存股找券商，统一、富邦、国泰、华南永昌、兆丰、玉山。投资一定有风险，基金投资有赚有赔，申购前应详阅公开说明书。世界尺度，正式揭幕，大同中原3。捷运海山站500米，千坪生态绿海庄园，33层凌空100米地标，日本表参道国际建筑大师，台日联手传世名鼎。24至78坪，钢骨2至4房，22705288。磅礴登场，大同庄园3。时时刻刻报新闻，听见全世界，每分每秒都陪伴着你。全世界 News 98新闻台 FM 98.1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骅。我们这一段同样直播啊，您上 YT 可以看到我们直播画面啊。这个商业周刊的总主笔吕国珍在我们现场哦，国珍你好。主持人各位听众大家好。好，那今天是两会的闭幕了哈，也是中国大陆中国这个国务院总理李克强任内最后一次出席中国的年度总理记者会。哦，就是说两会的记者会嘛，哈，通常都是由总理来做报告，哈。那他说呢，这一届政府最大的挑战是疫情的冲击，而且坦言说呢，中国大陆现在当前的消费是疲弱的，哈，医疗保险水准还不高，哦，实现5.5% 左右的经济增长并不容易。今年在两会期间呢，所定下来的中国大陆今年的经济 GDP 增长率就是5.5%。哦，这个任内最后的总理记者会有个重点是李克强喊话说呢，美国不脱钩啊，这个是回答中外媒体提问的时候啊，他有回答很多问题啊。那这等一下我们再详细讲他回答的一些事情哈，因为我们今天正好请国珍要来谈他们这期的商周的这个所谓的两会关键报告嘛，好，所以正好我们把这个李克强的毕业总理记者会先提出来跟大家知道说他大概讲了些什么。这个你觉得李克强这10年任内，你个人对他的评价如何？哦，如果以李克强这几年来力推的大众创业万众创新嘛，确实也创造中国一个传奇，就是所有人都变成外卖小哥去送货，然后去直播当网红，创造了中国一个很大的虚拟世界经济。他确实是一个很关键的推手，那最后也由习近平来抓所谓的马云这些人，整肃京东这些人来做结局，所以等于搞虚的经济是最后的几年，一开始是他弄的嘛，那最后几年就后来收尾收的蛮残酷的啦。所以你说李克强做了什么事情，我印象深刻是这件事情，因为我那时候也经常去北京的中关村，包括什么随西咖啡之类的去看他们的创业。那中国那时候都在搞虚拟经济，那到了这2年，他们总算去发现说，太多的虚拟经济对中国并没有太大的好处。所以这是我对李克强最直接的。好，那刚刚讲到说李克强说跟美国不脱钩是这样子了哈。他说呢，过去他说他50年前中美两国打破这个就破冰了哈，开启了关系正常化，讲的就是尼克森跟邓小平嘛哈。那时候这个等于说美中建交哈，这个美国跟台湾断交。他说这个半个世纪过去了哈，中美两国关系虽然说有时候跌跌撞撞哈，但是一直是向前发展。希望呢双方依照两国元首2021年底视讯会晤达成的共识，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以理性跟建设性的方式妥善管理分歧。这讲的是其实就是比较冠冕堂皇的一些话了哈。那他说中美是联合国安理会的常任理事国，也是世界上最大发展中国家跟最大的先进国家，好好处理好彼此的关系，事关两国人民的福祉哈。那这个有点像美国喊话的味道。
是，如果我们用最近的俄罗斯来比喻的话，2020年中国投资资金流向俄罗斯的投到俄罗斯是5.7亿美金，感觉好像不是很多，因为其实5.7亿美金嘛。那中国投资到美国的是57亿美金，也就是说，大家都觉得说中国跟俄罗斯是铁哥们，事实上不是，它跟俄罗斯的关系、经贸关系一点都不太密切，反而跟美国的关系比较密切，所以两个其实是吵吵闹闹，但是两个的贸易依存度以及投资依存度是相对比俄罗斯还要高的。我用这个比喻可能来比喻，所以两个人如果一旦打架的状况的话，吵架了，不能讲打架，那个伤害会比今天的俄罗斯还要大很多。打架还得了吵架打架我们就串起来了。对，所以我用这个数字比喻来就可以说，他没有办法跟美国脱钩，他可以跟俄罗斯脱钩，因为俄罗斯一点对中国来讲不重要。好，那李克强说呢，财政困难，地方政府要当铁公鸡了，就是说要把钱收紧，该花的这个不该花的钱绝对不能花，但是给企业的钱呢，该给的一定要给哈。好，那你们这一期的报道故事叫做《中国苦日子来了》。这个两大现场看他由富转穷的3大转折，你们怎么可以这么果断武断的讲说中国大陆在由富转穷呢？是，如果用今年的经济数字嘛，也就是说李克强的跟习近平的毕业成绩嘛，李克强的毕业成绩啦，那整个中国其实如果他算把 5.5 嘛，可是如果实际上高盛或者是彭博这些的预估，其实他今年都没有5啦，那等于是邓小平1992年南巡以来中国大陆最差的一季经济成长率，这是第一个。那如果我们再去看中国的各省市的财政收入跟负债的状况的话，今年彭博的预估，今年中国31个省市只有30个省市，其实它的财政收入成长都不到 5%，所以他为什么会说中国公务员要撙节开支，就是因为它整个地方财政恶化的非常的严重，所以我套一句台商讲的，我们采访的一个很知名的台商，他说中国如果用一个控股公司来形容的话，31家子公司30家是亏损的啦，只有1家赚钱。那这是第一个证据了，各地方的财政，那也就是说中国过去所谓的砸钱拉经济，地方政府财政收入很多嘛，砸钱救经济的状况其实已经失灵了，昔日的业绩变成今天的业障，负债是累累的，而且公务员其实我看那个数字平均减薪是1/4，去年他有一些绩效奖金不见了。那再来第二个，他人口在快速老化了。快速老化的状况有多严重呢？它现在整个中国60岁退休嘛，60岁以上的老年人口其实是有 2.7 亿人。这个数字是什么概念呢？就是德国、法国、英国加意大利，欧洲4大强国加起来跟中国的老人一样多。那他们60岁退休，所以他们到2035年，他们退休金会发完，会用完。所以他们其实你说他们的状况很好嘛？这个，所以人口红利40年来，他们为什么经济成长会这么快，是因为当年这些60岁的人其实是40岁或20岁而已，那他们现在60岁，国家养他们，所以他们的经济成长其实是一路下滑，在下行的，现在都变成在保5了。其实中国的经济成长率是92年来新高，人口红利变今天的人口负债。第三个，我们也去调一个数字啦，你说我们这么中产阶级陷阱。中等收入陷阱，他一直跳不上来，当然有人说他可能有机会跳到嘛，但是我们去看一个数字，是中国小微企业，就是中小型企业的创业，因为他们占中国的就业人口跟 GDP 其实超过50%，也就是300人以下的公司。过去几年最高纪录是1年成立了1000万家，现在整个数字是往下崩。那个所谓的注销倒闭的有几百万家，两个数字差了500万家。那为什么中国会变成这个状况？就是以前中国是狼性社会，人人都想赚钱，然后野蛮生长。10年前人人想成为马云，10年后人人怕成为马云。所以狼性社会变所谓的躺着赚的时候，它等于3大经济引擎都在往下衰退了。对不起，我用的词很犀利，但是人人想成为马云，10年前人人怕成为马云，所以创业的公司不见了，少500万家所以我3个点来看，经济成长要往下掉，那土地财政完全没有办法收入，没有办法支援，然后中小企业的加速也在减少，它整个中国创业动力在减少，很可怕的数字。所以从这3个数字来看，中国整个是进入了负转穷的拐点。对不起，我用这么直接的，但是也看到了中国确实面对的问题。对了，它经济也要
做另外一个阶段的这个转型跟发展嘛。我们因为昨天我们同样如果有听我们节目的话，持续在听的话，昨天我们也有请到这个投信业界的基金经理人，他是专门研究中国大陆经济，他也点出了类似跟你的这个论点相同，不过他是从另外一个论点讲说，中国大陆现在可能会面临到我们一般讲说这个中等收入陷阱，1万美金这个地方没办法再往上再突破，所以他也做了很多这个产业的结构的变化跟转型。好，这个比如说喊出共同富裕也是因为这样的一个背景。好，那另外呢，就是说他这个在转型面上面也要做产业的升级，往更高附加价值的产业去发展。好，那这也就是我刚才说的李克强的问题就在这里。对，你觉得他这样的一个转型转得过来吗？就是以现在目前看到的情况。对，其实我记得台湾早年的时候也有这样的状况。我年轻的时候，那时候大家讲说台湾产业空洞化，讲说台湾也是有这个所谓中等收入陷阱的问题。可是后来台湾半导体找到出路了，就是从这个科技业这个科学园区到半导体整个发展起来，台积电、联电啊这些半导体整个带动起来，台湾突破了这个所谓的中等收入陷阱，进入到这个科技发展的时代。从过去的轻工业、农业到这个重工业，然后到现在目前的整个高新科技产业，当时台湾也面临到这个问题，所以中国大陆现在面临同样的问题。我们应该用采访的角度来谈这个问题会比较好了哈，因为我也不是说很多人就会质疑我不是专家，所以我们就先问一些20多年的台商了哈。所以你们这篇报道是被很多人对我批评是不是？看到现在 YouTube 也开始留言嘛，那台湾进入贫穷这个，其实台湾现在好的不得了。如果用数字来讲的话了哈，我应该先讲，你如果说现在台湾陷入中等陷阱，其实没有啦，台湾早就突破中等收入。对，而且台湾可能会在2027年超越韩国，甚至在2030年超越日本啊，这个人均的这一块了。其实台湾好的不得了，而且台湾现在86万个工作在找人。那不过你讲那个人均有点灌水，是因为台币升值的关系。对。那我们来讲，我们在中国上海看到的事情呢，就会看到说中国面临很严重的问题了。一个在所谓的陆家嘴做了几十年生意的20-30年的台商他看到的是鼎泰丰的小笼包本来都是大排长龙，那都是上班族或者是一些主管白领去消费，现在变成是那一家鼎泰丰没有人在排队，而且歇业了我们再去查国家统计局我现在讲的是用经济数字再去看场景，国家统计局就统计他们的零售收入跟消费成长率从40%几掉到现在只有1.7%，它的消费力在往下掉。台北的鼎泰丰也快不用排队了，因为我也常去吃鼎泰丰，它也快不排队。好，我们这边休息一下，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有怪兽，有通膨怪兽，吃掉。你知道吗？那个信义路那个鼎泰丰那个你一般时间去都不用排队。对，那是因为观光客吧？那是因为观光客来啊，对啊，以前都日本人在吃啊，一车一车那个一团一团带来，现在没有啦。那我们用零售收入的零售消费的成长率来看，其实掉了非常多，从40%几掉到只有1.7%了。它消费力在急速往下掉，可以看很多的数字，我们找很多数字来证明了哈。可是对面呢，其实精品店其实还是大排长龙，还是在排队，它有很严重的贫富差距问题。这个我要讲台湾也是一样，对，这是一样的。但是中国大陆的变成是那个问题其实是越来越严重，它变成是贫富差距越来越严重。可是它推动经济的工具，其实它面临到很大的问题啊。那过去几年要去发展所谓的美团、送餐，然后其实它最终的是都在压榨所谓的餐厅跟所谓的不同阶级。对啊，所以他当然就要把这些干掉啊。对，干掉了，干得很合理啊。所以他们什么又要又那要这样，这其实是碰到一个转型很大的问题了。但是我是觉得他可以转得过来。这转过来，这个我们没有办法预测。不过它的整个经济成长率是在衰退的，它的人均是冲不上去的。我们是用经济数字来解答这件事情啊。我没有办法，我没有办法在行天宫摆一个摊来告诉你说这件事情会不会转过来。但我们从数字来看，它已经碰到一个很大的瓶颈。然后中国要过苦日子，不是我说的，是中国的国师李稻葵说的。对，这不是我说的，而且连李克强自己都说，我们面临严峻的经济成长的环境。这怎么是我说的呢？是李克强说的。口袋拿来了。那他自己也说要6稳6保，代表他整个社会是6不稳6不保。这是一个很恐怖的事情。大拿，生活环境还好吗？
应该还不错啦哈。我听里面也是很惨。我看福州现在也是很进步啦。福州过去发展比较滞后，但我发现这几年福州也是很快速的在发展上来。电影院也是很惨。陪伴着你，全世界 News 98。98新闻台 FM 98.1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骅。我们继续访问商业周刊的总主笔吕国珍哈。其实我觉得这一次的你们报道是很用心了哈，而且做了蛮多的这个详实采访哈。但是呢，就是说标题下的是很耸动，那不是我讲的，那是对中国的经济国是李稻葵。所以嘛，我现在让你证明一下嘛，因为李克强跟李稻葵说的。好啦，我知道你压力很大了哈，我现在让你证明一下哈，就是说因为你们这个出来，其实在网络上也被很多人批评嘛，我知道这个正反面都有了哈，因为标题叫做中国苦日子来了，次标叫做两大现场看他由富转穷的三大转折，因为这个标题下的很耸动，而且是蛮武断的啦哈，所以说呢，我让你证明一下，说为什么你们会下这样的标题？那这个标其实主要是中国的自己的国师，经济国师叫李稻葵他说的，因为他本来就是习李政权最依赖的经济国师，所以他自己也看到中国经济下行的状况，以及他们现在面临转折的点，所以他自己说中国的苦日子来了，这是他说的。再来是李克强自己也在，不管从去年到现在，他也很明确的讲嘛，要勒紧腰带要过日子，类似这个意思嘛。确实，中国的经济面临下行的风险，而且真的它的转型是非常困难的，所以它要6稳6保。那用台商的翻译就是6不稳可能6不保嘛，保就业保增长。那我再来举一个数，转型某一部分也是被美国掐脖子啊。对，当然。那这你要成长起来，人家已经打你嘛，哈，这个竞争是非常激烈的啦。Intel 是随时想要打败台积电的哈，所以这个没有什么情义可言。我来举一个数字好了，我们刚才提到了中小企业倒闭了，有减少了500多万家嘛，所以他们的年轻人今年毕业的大学生，然后到24岁以内的有就业能力的，就是1067万人，找得到正职工作56%。前一年的数字是76%，也就是说他们越难找到正职的工作，他们的失业率高达16%，所以他们其实整个经济状况是非常的不好的。年轻人躺平，对，年轻人躺平的意思就你要想嘛，如果你创业开一家公司，然后很努力的，然后最后搞到股票上市的，你成为了马云，结果现在你突然一夜之间把所有东西都拿走，所以10年前的人想成为马云，10年后的人怕成为马云嘛？狼性社会在改变呢，共同富裕这件事情其实对中国是有打击的。那回来讲说，为什么我们要讲对台湾是危险的？然后，政治跟它不稳，对台湾会不会把它的内部问题外部化？我们这个就不要去太武断，这个是欧洲学者说的，还有国际的很多学者这样说。那是对台商来讲，我们确实也去访问台商了。他就讲了很多例子，过去中国有钱的时候，中国大陆有钱的时候，土地财政是他们主要的收入，可是现在都卖不动了，恒大这些倒闭了，所以很多的钱收入变少了，所以台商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两会之后他会面临加税，所以各种的所谓的去杠杆跟重新分配这件事情，对台商来讲绝对不是好事。他加什么税？各种的税啊，例如要求你提高员工的福利啊、保险啊。这其实这几年一直在让往下加，所以这件事情逃不过。像我朋友在大陆设厂，他说那个这个厂区外面种棵树也要收钱啊。对。就各种的税收，然后他需要重分配，是希望说让中国的工人阶级的收入能够提升，这也是他转型的一个很重要。所以台商第一个加税这件事情会非常严重，第二件事情你就不能再干逃税的事情，一旦被抓到会死人惨，所以加税跟逃税这件事情是不能再做了。什么叫不能再干逃税？以前台商都在逃税，以前当然很多事情是可以谈的。我们来讲一件事情，所以你的意思，以前台商都在干逃税就对了，所以现在不能再干了。20年前很多事情其实是可以，只要摸着石头过河，那没有规定的都可以做了。中国的法律是这样啊，只要没有规定的都可以做了。那很多事情提前来谈都可以谈了。坦白讲，以前有无免无减半各种的优惠。不要说这件事情没有发生过，那加值税免呐，其实出口还退卸，无免无减半是20年前的事了。对，所以台商会讲一句话，也讲得蛮公道的。为什么说不要逃税会有加税？就是20年来你们享受了中国很多优惠，确实创造了台商个人的财富，你赚了很多钱。
出来混的总是要还的啦。当年没有缴的税，少缴的税，现在都可能要吐回来，因为你真的赚很多钱，你再重分配去杠杆。那这个对台商来讲，你必须要很务实的面对这件事情。那他也提醒大家了，中国的政治要稳，经济才会好啦，所以这个是台商面对的问题啦。好，那我们线上网友大家很激烈的在争论可见这个议题的确是冲突性很大了哈，正反意见都有了哈。有的说你讲的是实话，有人说这个全世界其他地方不是这样子呢？你说中国大陆年轻人躺平，那台湾年轻人没有躺平吗？台湾哪个年轻人认为在台北市可以买到房子呢？这个不要讲年轻人了哈，国珍啊，以你的收入的话，你现在寄望在大安区可以买到房子吗？所以有些网友认为说这个是一个全球化的问题，美国的整个经济问题、通货膨胀问题更严重。那你针对网友他们的这个看法，你怎么回应呢？我应该讲说，我们这一期的主要的焦点是在中国两会的关键报告，讲的是中国投资的机会跟中国的台商经营的风险拿台湾来跟他比。我跟你讲，一扯到两岸就是意识形态，就很多东西都没完没了了啦。讲实在的，那如果你讲说，你们上周干嘛要做这样子的题目？那我来讲说，台湾目前我们一个数字呢台湾现在104银行增加的履历表增加了24%，对。求彩的总共有86万人。你知道投履历表增加多少吗？增加了只有1%，也就是说有1:24的比例在增加。好，这是第一个，等于说是求人的就对了。是求人现在整个全台湾需要的人才总共有86万。那你会说很多的低薪，我告诉你，总共有18万是高科技业者在求财，12万是台湾的制造业，等于有30万其实是薪水都不错的。那在台中，我再举一个例子台中工具机的业者告诉我们，为了跟美光跟台积电争人才，现在还有什么安家计划，先买房子那我讲的是高科技人才我知道了，对了，先买房子给你安家，然后年薪100万还不够，可能要200万。那你说你可能会碰到一个问题是，你走错了产业啦，确实产业有非常不均等的状况。那台湾是比较小的，所以半导体跟相关的行业发展的是比较好如果你是像我们这样媒体业，确实不好，我必须要跟你坦白讲。可是你说买不到房子吗？台中的工具机业者还送房子的安家计划，哪一家？做机械的。做上市柜的公司我们就不要讲人，抢得非常的凶因为真的找不到人就要跟半导体业抢。对啊，这个台湾确实有这样的问题所以台湾经济好不好？当然很好，因为经济成长。那台湾年轻人未来只能往高科技业、半导体业走吗？那其他读文的大家都死路一条，我们上次有讲过荷兰病嘛？对啊，对啊，一直在讲荷兰病。荷兰病政府说没有对，确实北共说陈南光乱讲是不是？对。我来看的话，台商好啦，我这个问题你还没有回答我嘛？台湾年轻人未来是只能往高科技业走吗？就只能去读理工科，那读文科都死定了吗？读文科全部都死定，我是不敢讲了因为文科还有很多工作啦，因为台积电也会找很多的所谓的国际政治的人才，是很多。你卖欧美工，台积电就找那1-2个博士而已，他怎么可能找很多？很多企业都会找，因为这一次其实台湾只要跨国的集团都必须要学会什么叫地缘政治，所以确实我们有看到这个职缺正在开出来。所以你说学国际关系的没有人嘛？他还是有人要写研究报告啦，那个团队不是只有一个人所以你会说那个跟几十万人比差很多，可是其实那还是一个工作那我再问你，台积电跟不在嘉登跟英特格打官司，其实需不需要法律跟专利的人才？大立光跟所谓的先进光在打官司，其实都还是有法律。你知道台湾有多少流浪律师吗？我知道，我同意，但是台湾这个流浪律师跟流浪教师是2个流浪族群很恐怖的流浪族群对，但是如果你去讲说台湾的经济不好，可是又好像不是那个面向嘛，因为确实有30万的工作在找人嘛。不过台湾真的整个产业发展很不均衡，这是事实。这是事实，可是你不能说台湾不好，而且资源配置有很大问题。对，这是事实但我没有办法反驳你。对，但也有一个说法是说你台湾就是只能往这个niche发展，不然你要全部产业都好，没可能的代志。台湾哪有这样子的一个条件？因为我们毕竟是在全世界的一个竞争舞台上面，我们不可能每个东西都好，这也是有道理的。对了，因为你没有一个东西跑到前面，你还要跟人家竞争什么？所以那个爸妈现在在听我们广播，你孩子只能读理科，真的。
拜托一下，读文科的会很惨，这没办法，我们就是你的前车之鉴，好吗？对，还可以，还好我们还可以挤进媒体，还可以有口饭吃，对不对？那个餐饮业、旅馆业，哇，现在惨死了。没有，他们其实到高科技业，其实还是有他们需要的职缺，但待遇少嘛，还是可以的哦。好了，可以。我们今天谈这个中国大陆的问题，其实也投射到全世界的问题了。是啊，对不对？但是我们其实还是要严肃的面对中国确实在转型的难关，而且它的经济成长率确实掉到低点。这个我承认，对，我们也看到了。对，而且它的财政问题确实是非常恶化了。如果你是投资中国，还是要小心了。昨天我们中国才讲基金，谢谢李国珍。世界尺度，正式揭幕。大同中原3，捷运海山站500米，千坪森泰。